清明，魂归故里。清明，那是一缕春风，轻轻拂过山野，拂去尘埃，拂去尘世的纷扰。在这个时节，我总会想起故园，想起那片熟悉的土地，那些曾经的面孔。把根留住，从故园走向天涯海角。这句话仿佛是先人们对我们的嘱托。他们离开了，但他们的精神，他们的血脉，却在我们身上延续着。我们要铭记先人的付出，传承他们的智慧和品德。清明不仅是祭奠，更是感恩，感恩先人的养育之恩，感恩他们为我们创造的美好生活。我们站在他们的肩膀上，追求更美好的未来。清明是一次心灵的洗礼。站在墓前，我感到自己的渺小，感到生命的脆弱。但也正因为这份脆弱，我们更应该珍惜每一个当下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清明是一次对生命的反思，我们不仅要追忆逝去的亲人，也要审视自己的人生轨迹。我们是否活得有意义，是否用心去爱，是否珍惜每一个瞬间。清明是一次对未来的展望，我们站在故园仰望天空，告诉先人，我们会继续前行，不负他们的期望。我们要走向天涯海角，但根始终留在故园。清明是一次对人性的思考，我们不仅要追忆亲人，也要关心身边的人，传递温暖，传递爱，因为只有爱才能让生命更加丰盈。清明是一次对国家的感恩，我们站在祖国的土地上，感受着历史的厚重，感受着先人的付出。我们要珍惜和平，传承文明，让国家更加繁荣昌盛。清明是一次对自然的敬仰，我们走进山林，感受着大自然的力量，感受着万物的生机。我们要保护环境，让清明的风景永远美丽。清明是一次对人类命运的思考，我们站在历史的长河中，感受着人类的悲欢离合。我们要珍惜和平，追求共同发展，让人类命运更加美好。清明是一次对生命的赞美，我们站在阳光下，感受着清明的阳光透过树叶洒在坟前。我静静地站在那里，感受着这片土地的沉静，这里是我先人的安息之地，也是我心灵的归宿。清明是一个让人思考的日子，我们站在这里不仅是为了祭奠，更是为了反思。我们要问自己，我们的足迹在哪里，我们的生命有何意义，我们是否用心去爱，用心去生活。清明是一个让人感恩的日子，感恩先人的付出，感恩他们的智慧和品德。我们要继承他们的精神，传承他们的血脉，让他们在我们身上继续生存。清明是一个让人珍惜的日子，我们要珍惜每一个当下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我们要珍惜亲情、友情、爱情，让生命更加丰盈。清明是一个让人感悟的日子，我们站在这片土地上，感受着大自然的力量，感受着人类的渺小。我们要保护环境，珍惜生命，让这个世界更加美好。清明是一个让人向往的日子，我们站在这里仰望天空，告诉先人，我们会继续前行，不负他们的期望。我们要走向天涯海角，但根始终留在故园。清明是一个让人感动的日子，我们站在这里不仅是为了祭奠，更是为了感受生命的厚重，感受人性的美好。让我们铭记这一刻，让我们的生命更加有意义。